省下辖市级行政区，位于云南省东北部，地处云、贵、川三省结合处，金沙江下游沿岸，坐落在四川盆地向云贵高原抬升的过渡地带。昭通地势南高北低，最低海拔267米，最高海拔4040米，总面积23021平方公里。昭通辖一区10个县143个乡镇，2010年末总人口521.3万，其中有苗、彝、回等23个少数民族54.2万人。昭通历史上是云南省通向四川、贵州两省的重要门户，是中原文化进入云南的重要通道，云南文化三大发源地之一。溯流小昆明之称为中国著名的南丝绸之路的要冲，溯游所越南滇，咽喉西蜀之称。